今天来对比一下这个 AJ1 倒钩高帮，在我右手边这双带有扣子这双是正品，在烽火 TUU 的，其他两双都是 fake。 等一下我们对比一下 fake 跟正品有什么区别。首先我们对比一下它这个鞋头，它这个鞋头高度都差不多的。正品它这个麂皮颜色不是唯一的标准，有些深有些浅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变色，它这个用手这样摩擦变色是比较明显的。这两双 fake 它这个也是会变色，有些不会变色的 fake 它这个是比较假的，大家注意一下。倒钩最重要的细节还是在它这个后跟的鬼脸上面，我们来对比一下它这个鬼脸。正品它这个鬼脸是比较自然的，来看一下第一双 fake， 第一双 fake 对比一下，它这个鬼脸做的是比较像的。正品的鬼脸它也不是唯一的标准，这个跟批次有关系，但是也不会相差太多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双 fake， 第二双 fake 它这个明显相差是比较大，它这个是比较肿，感觉脸是肿了一样，而且它这个脸的形状也不太一样。它这个鬼脸做的还行，不是很过分，有些过分的我们直接放图给大家看一下，像这种的，这种的是比较假的，还有这种的也是比较假的，像这种的鬼脸是比较过分的，大家注意一下。这双鞋的图片对比我会发在这个上面，感兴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之前都发有很多热门球鞋对比，藤原浩倒钩低帮和高帮都发有这个图片对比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视频对比不太明显。我们再来对比一下它这个侧面，它这个侧面细节也是比较重要的。对比一下第一双 fake， 第一双 fake 它这个白色的皮质还有黑色的皮质用的和正品都是一样的，这个是比较难区分的。还有就是正品它这个黑色的钩子，你用手这样去戳它是有一定阻力的，一般 fake 它这个钩子都是比较滑的，像第一双 fake 它这个用手戳上去也是有阻力的，和正品是一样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双 fake， 第二双 fake 它用手戳上去是比较滑的，这个和正品区别是比较大的。像有些 fake 它这个侧面是比较假的，我们直接放图看一下，像这双它这个侧面是比较假的，还有就是这双它这个侧面的皮质用的都是错的，看起来是比较假的，